哎，大年初四，民心胜缺一。今天团长他们家挂病号，不过他们的精神与我们同在啦。去漫步，去漫步。对，这一次我们在另外一区。但呢要准备充气了。换这个充气帐篷最简单的就是不用那么多费力，只要用充气的就可以了。哦，开始了呢，等它充气。叫三维把它 Q 起来就可以了。慢慢起来了。OK， 大功告成。5分钟。哎，你们在那个钉地钉哦？对啊，我们现在已经在做最后的固定，而且现在风很大，你看得出来。下吧。你们忙吧，拜拜。你拍一下我帅气的样子啊！开玩笑。搭的怎么样？好了，比你们慢5分钟。慢5分钟。你们的好了对不对？还没有啊。整个客厅这样拉起来。好啦，我们的客厅帐跟室内的差不多了。好嘞，4点多你要干什么？哎，下午茶时间啊，这样子啊？哦，很棒吧？是你指的是科学面啊？哦，科学面我们准备了20包，吃这么高级哦，吃科学面哦。科学面，我跟你讲，我最包水。海鲜就是好了，等蚊子的时候就是开会的时间了。没事，多喝酒。多喝酒。晚上7点多，我们开始乌龙啊，今天开3锅啦，吼。有到好1锅、2锅、3锅，后来就好吃款的。清啊，满满的一锅啦。现在没办法，现在最高的。没有啊，现在。来吃起来，吃起来！这么快就有反应了，陈丹哥。安娜，喝，好好喝哦。满分10分，请给几分？真话。有点久。我说想的有点久了。走啊！子黛拉那边会用那个吐司，我们给他称一下。这个架子是干嘛用的？烤吐司的，然后它也可以平的，你可以烤什么麻吉呀。这么专业哦！超来，住着地的，住着地的。太棒了！为什么事情要切炸背上嘛他妈乱！哔哔哔哔，李小姐只操这个肠燥症啊，那一袋胖啊，你无个行呢啊！哎，大年初四，民心胜缺一，给他灯也加油。我们要出来露营啦，没错，可惜今天团长他们家挂病号，对。不过他们的精神与我们同在了，好不好？对啊，没错。今天我们又来垦丁去漫步2刷了。这次主要是来过年的时候来这里慢活一下。OK， 我准备进去营区啦 ，Go。又来到这里6星级的露营区了，哇！去漫步，去漫步，对，到了，哎，熟悉的场景，有没有感觉很舒服？哇，哎，好像我们又包区了耶！这一次我们在另外一区，对，所以就不是往下走。转弯过来，到了，哦，已经有人到了呢。对啊，旁边已经有2帐了。对啊，已经有2帐。所以我们是这一区下面这里。我们到去漫步了，2刷去漫步。哦，这一次我们有办了，已经有2帐先过来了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在这一边，之前我们是在那边，哇，这个位置呢，就在那个营本部的左前方这里，面海的左前方。好啦，那我们等一下先确认一下位置，待会准备搭帐啦。
拉平。走，拉起来，拉起来，好，我们往后。这里。现在已经在开始充气啦，然后看它需要多久的时间。对，他们现在就是大家都在搭帐篷，因为风没有很大，所以我们钉那个帐篷的地钉就好了，不用钉那个地垫的地钉。妈妈，天兵，天兵，什么天兵？啊，但呢要准备充气了。换这个充气帐篷最简单的就是不用那么多费力，只要用充气的就可以了。这是第2次用了哈，等一下来试试。什么？有吗？有啊。哦，开始了呢。对啊。看它多久可以好。现在计时。现在计时。2点27。2点27。充饱是多久？好不好？好。等它充气。它都有慢慢在蓬起来，对。有啊。你看它有立起来了。看中间那个，它慢慢在立起来了。2点27开始的，现在过1分钟了。过1分钟了，变这样。好，妹妹，可以了，不用那么下去，没关系。对。不用，下2边就好了。等一下你们下。哇，慢慢起来了呢。当然啦，就只要稍微把它 Q 起来就可以了。就扶一下就好，应该是这样吧。有没有？现在时间经过2分钟。2分钟变这样，哇，很快呢。当然啦。这时候就可以站在旁边看，你看你妈多悠闲。这就是有充气帐，从此夫妻不会为了搭帐篷吵架了。哦，慢慢起来了。OK， 大功告成。啊，还没吗？现在刚说几分？刚才27开始。现在2点30。2点30。3分钟的时间，你看。3分钟，已经整个都起来了。这次就快很多了。这次就快很多了，跟上一次比较柯南的比起来。你就只要那个帐篷下面地钉先固定一个位置，然后等到它整个用好之后再下地钉。地钉要下，那之后再收会比较好收。OK。等一下再把客厅帐用起来，准备录影。搞定，2点32分。2点32分。我们的主帐已经冲好了。5分钟，过5分钟。5分钟。就这么方便。整个都好了，这是它的背面。你们先帮我收。OK， 在那个我们睡觉这边搭完以后就是搭客厅帐，所以爸爸现在在搭那个客厅帐，就是把它们连接起来，然后好像都会有那个拉链，这个拉链，这个拉链可以把它们连接起来，对，然后一样要充气，连接起来以后充气。哎，爸爸是先连接还是先充气？先连接啊。哦，先连接起来，然后再充气，然后这样就是它会有一个。上面有一个遮挡的，然后就可以把椅子什么的啊都放进这里面，然后对，差不多就这样。然后我们睡觉都是从这个门进去，对，都是从这个门进去，对，里面。妈妈，然后就这样。你现在在干嘛？我在卷窗帘。卷窗帘 ，OK。就这样。怎样？就这样。
这样就把它连接起来了，这样就连接起来了。这样客厅气柱就好了。哦，就这样连。把它这样子，然后等一下充气就好了。 OK， 速度就是这么快。现在这样是不是只要10分钟？通常这个很快啊，超级快。超级快。OK， 坐着休息。坐着休息哈。客厅帐啊，已经跟主体连接好了，接下来要来冲它了。这个也是充气的，所以都不用怎样，都不用自己手搭。对，这就是这个好处。把这个打开嘛。对。怕亏，然后注意哈，这个把它锁起来，这样那个气才不会跑出来。哦，所以只要打开上面那个就好。对，打开上面这里，然后做充气就可以。OK， 又让你学到了。我们来计时，这个要充多久？现在2点40。2点40。有没有？好，2点40。过来。开始充了吗？等一下哦。好。好。整个客厅这样拉起来。OK， 打我充好了。来对表一下，现在几分？现在没电了，没电了，完全没电。完全没电。有没有手机？问一下他们现在几点了？现在几点啊？现在啊，2点42，所以2分钟。对，2分钟这个客厅这样就充好了。现在再把它柱拉起来，把那个柱拉起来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然后我们就会在这里面，外面有一个空间。对，这边你用好了，这边好啦，我们的客厅帐跟室内的差不多了，有没有？这一次我们可以坐在里面，要脱鞋子，对，干净的，有铺地垫。要准备来煮桌子啦。你妹跑去哪里了？她躺在那边休息这样。然后招娣还辛苦的在里面用寝室的东西，寝室是她的范围啊，好不好？有2片。要组装这个的。哦，对啦，我想起来了，板子在这里。好啦，大致上整个用好了，这个用的比较完整一点，带大家来看一下配置。这次有出那个地垫，所以直接用灯架开红线，脱鞋子进来。一样哦，我的灯 ，Kodi 原厂的灯。这是一样，把它配在里面，然后里面你看，放一样，跟上次一样哈，放2个床垫，刚刚好。这就是我们晚上睡觉的地方。玩住招娣，個先解開天窗的TPU 的，感覺不錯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帐篷看出去的感觉。哇，桌子放这边。然后椅子，好嘞，4点多你要干什么？哎，下午茶时间啊！下午茶时间，下午茶就是要吃什么？吃什么？吃甜食。吃甜食哦。甜汤。啊，今天要煮珍珠奶茶。珍珠奶茶哦。珍珠奶茶。OK， 要开始了吗？对，好，我刚刚去上面装水了，要先让开火。你会煮吗？不知道为什么我没有看到火。哎呦！有。对，好。先让它滚，先让水滚。OK， 就今天就煮这一包嘛。对，这一包全部煮完。对，刚刚李小姐，因为我们现在已经4点多了，李小姐不准我下整包。她说这一包要分4次煮。4次。然后用的是什么茶包啊？我跟你们说，奶茶。这次呢，我去那个无印良品，看到这个金萱蜜香奶茶。金萱蜜香奶茶，对，感觉跟珍珠非常搭。OK， 所以我就买来泡。它是里面是一包一包的吗？等一下，现在打开。哦，它是这样子，它里面是
对，这样一包一包的。所以里面有几包啊？4包、5包，对，里面5包。我看一下，哎，它是茶包，它是茶包，对，水果了吗？还没。所以你这个珍珠几次就会了。珍珠是去哪里买的？珍珠哦，这是团购的。乱买啊，都乱买的。什么乱买？嗨，好，我们现在要煮珍珠奶茶。哦，下午茶时间。哦，坐享其成，我再来看。你竟然知道用坐享其成，坐享其成。放珍珠，对，要加多少啊？不会下很多啦。不会下很多。对啊，因为等一下不行啦，等一下失手就整包下去了。这样失手就整包下去了。再哎，所以它会浮起来哦，所以这样就好了。这样子啊，我手套借你跟佩里。怎样？跑来这里干什么？哎吃零食的吃科学面啊。哦，科学面我们准备了20包。吃这么高级哦，吃科学面哦。科学面，我跟你讲，我最喜欢等着晚上吃晚餐啦。哎，干嘛的？配秘鲁吗？对，果汁啊。草莓的，草莓的哦。Osake，我 sake 哦。无限好啦，笑啦哦。带咱食饭啊。海信就是压到，然后它一落哦，所以好了哦。对呀，刚刚试了2颗哦。对，所以搞定了，可以捞起来了。除了没有糖以外，其他都 OK 啦。搞定，成功了哈。好，哦，很棒吧？看起来有模有样的哦。对，好啦，给你个赞。甜点他最厉害了，对，我真是昧着良心了。怎么可以这样？好啦 OK。哦，这个时候外面蚊子多，这个时间进来这里面躲蚊子。奶茶好了，奶茶好了哦，奶茶再泡一个。珍珠奶茶呢吼，今摆咧泡茶哦。好了，躲蚊子的时候就是开会的时间了。没事，多喝酒。多喝酒。早上要喝这个奶茶。干杯哦！这波最凶的啦。特调啊。也好喝嘞，这瓶好喝嘞，好喝嘞，哦，还不错嘞。我们来好天了。哦，真的哦。真的啊。晚上7点多，我们开始乌龙啊。今天开3锅啦，吼。有到好。1锅、2锅、3锅。我们今天是什么汤底呀？这碗粥里面真的有一个是泰山汕头火锅，泰山难怪他要跟日本的什我就知道会有东西。什锦锅。昆布啊，那个哇，你看，这里还有肉，川烫的肉，哦，还有这个姜，对，开吃呢哈，赞！珍珠等一下拿出来吗？珍珠嘿，对啊，可能大家吃饱以后，吃饱以后的重头戏呀哈，科技的墨，哦，其他的走去遐可怜啦，走去遐看人的迄落啦，大幕啦，笑死人家都没掉，虽然拢走去遐一样啦，露营就是开心啦。就那个碗打了25分钟打了，然后自己再去夹掉就好了。满满的一锅啊2锅那个3锅，满满的3锅。好感就喝假款呢，好啦，开吃啦，这边还有面哦，舒服。好来，这包里。边吃什么？不知道，肚子饿了，在那边默默的吃啊。没有，他也是啊，谁？这里还有一个，很好吃。很好吃哦。吃面就对了。等等，还有甜点哦。你老妈煮的什么？珍珠奶茶。
哦，全家喝一杯就好了。朱招娣的甜点上菜啦，来了，上菜了。回家看啦。没有喝，他不会放过。我跟你讲，不会啦，又有泡奶茶，又拿去冰，我觉得这很上道了。很上道啦。你看我多好，喂你吃哎。看我是不是很好？我们的有一说一，你要先不错吗？不差了。那我不差啦，对，好，我假看没啊？品一下，品一下啦哈。不错。而且它的粉圆，它的珍珠，有软它的里面的心其实不是硬的。是。来，赶快吃，赶快吃。哇，这么快就有反应了，陈丹哥，状况怎么样？安娜，喝，好好喝喝，哦，满分10分，请给几分？讲真话。 9.9，那剩下的都给你了啊。9.9，啊，这个小，没有开玩笑。我说想的有点久啦。想的有点久。哦，你看，全部吃光呢。不够。对啊，那不好，对啊，没了。啊，下午是谁说叫你阻止你的啦？那个女生呢？小姐，早已肾哭啊嘞吼，他看情况不对，就跑去洗澡了。 80分有。 80分有啦吼。好嘞。陈汉为什么有裤子可以穿？早啊，现在9点多，今天起来的比较晚哦。那等一下，史黛拉那边会用那个吐司，我们给他称一下。来吹一下莫兰迪。切炸背上嘛他妈软，哔，这个有什么乌克丽丽不大？啊，帮我拿我的锅盖来，那个调皮，锅盖给我。锅盖紧嘞，能倒出来特啊。这个架子是干嘛用的？烤吐司的，然后它也可以平的，你可以烤什么麻吉呀，这么专业哦。一次可以2片。这是吐司烤架就对了。对。啊，那个巧克力那个需要烤吗？那个也要烤。那个要烤哦，那个不烤就蛮好吃的也可呢。以吃，但是烤了它会外酥内软。哦，真的哦这是 B 哥跟我们说的，我们上次吃的真的很好吃，因为它有巧克力嘛，所以它会稍微有点融化，口感很好。很好。可惜嘞，烤吐司是专业的啦。真的。哎呦，再等一家，我们要准备等大家吃早餐哦。拿椅子来呀。称一下。专业的烤炉对啊，这个哦，我觉对不对得下次应该可以买，直接下单的。日本对不对？好像是日本。对啊，因为我好像有看收头的吗？它也可以不是用，它也可以用皮，然后我也有看那个就是盖起来的，可以。哦，这也可以烤乌，可以呀，对，烤鱼子啊放平。哎，朱小姐，我们什么时候吃过烤乌鱼子了？哦，没有。你跟人家在那边，对耶。真的。对啦，早餐吃起来新给西。新给西哦。对啊。很少，我们只有录影才会买。看起来是要换帐篷喽。我要讲，团长没有来，关团长的事。昨天送的，隔壁他们讲，哇，阮团有人无来，好天啦。对，你看，哎，想要泼脏水啦。哎啦，那边哎啦，想要泼脏水啦。我来看屁。平反了，我把团长平反了啦。来，朱招娣的，太棒了！太棒了！哇哦，烤的酥酥的，酥酥的。再来黑白菜。李小姐一透早个肠燥症啊，安尼一块芳安尼无够香呢啊，讲晒放了啊，安尼无物件食啊。那底隔面区湾。晒放了无紧张，咱的血糖降低有无？哦，安尼果对，酱，那个快浓浓的果酱，还有给你，还有果粒呢，对草莓，对果肉呢。草莓。等一下我要给你吃那一颗，真才吃，要把它吃掉。来，好物分享。太棒了！好物分享，嘿啥？牙膏，Kiki 蜂胶牙膏。望起来咱无叶片呢。真的
可以一人一条啊。哦外出那个录影可以用的，好不好？李小姐可是被问谁吗？可以，对，不要小看就可以。耶，啾咪，好走。这个好用，吐司被给他剪几块。感谢宋家资源。然后还早安。我们去称宋 A 他们的辅食。对，简单吃就好。今天没有无肉啦，因为等一下我们中午要去吃鸡啦，对，所以早上就简单吃个辅食，待会要准备撤收了，不用写。来干杯！干杯。妈妈的还有果肉呢。送。不过我觉得这一次来可能过年人比较多。哦，哦，有可能稍微卫浴环境稍微需要再整理一下。等会整理一下，其他都还不错了。啊，昨天晚上又遇到下雨。对，哦，今天就下雨。2026第2路了。如果喜欢我们家，记得怎样？今天按赞加分享，还有追踪起来，哇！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我们再去漫步。